双河林路处提倡斋戒普渡，才是广结善缘。一出生就如素的里长陈进惠，积极营造有福且美的社区环境。我们食物的食怎么写？一个人在一个两，所以说人要两心。然后又听到说，为什么你们都把动物的尸体吃在你肚子上面，肚子里面？好，那个时候开始慢慢渐渐的。 就开始去接触那个佛法。之前的一个迷信，他认为七月，他农历七月是鬼月。实际上，慢慢也在推广说，所谓七月是一个孝心月，家里有父母的，能够有时应该多多回去看他们，然后陪他们吃个饭也好。 20多个社区成长班联合举办，成果发表。 这些学员来这里学了以后，就感觉身体那个体力和精神恢复得很快，所以我们在功法里面结合的无量意经的经文在里面，他在动之中心里能够非常的平静。在永安活动中心，套圈圈变成了套蔬果游戏。 志工设计有趣的各种活动，带领您了解素食爱地球、吉祥月不杀生祭祀、尊重生命。台视新闻，真善美志工台北报道。